苹果 iPhone 12系列新机于10月23日开卖，虽然价格不便宜，但还是有不少果粉排队抢购。iPhone 12号称比任何智慧型手机的玻璃更坚固。一名包膜业者拿到新机后立刻着手测试，结果新机到手短短2小时，萤幕就裂成蜘蛛网。这位包膜业者拿到 iPhone 12后立刻开始试验，想看看这款手机是否像他标榜的那样坚固。他使用压力机测试，结果到手2小时萤幕就碎裂，裂痕就像蜘蛛网一样，只能拿到苹果专卖店维修。他在脸书粉丝专页抛出萤幕碎裂的 iPhone 12的照片，并说12虽然认识你只有2时，但是你的英勇值得被歌颂，再见了。测试影片近期上片，他随后抛出测试影片，业者将 iPhone 12送修时，苹果专卖店表示要等7天，而且修理费用要价13000元。网友们看到后纷纷表示，好厉害的维修费，谢谢专业的替我们做实验了，拿到测试不到几个小时，等待维修却是那么的漫长，裂得很有造型，裂得蛮美的爱。这维修费用真的不便宜呀。延伸阅读，来源 Facebook。